现代台语版圣经雅各书第1章。所罗门诗歌中的诗歌。来，用你的喙甲我斟，你的爱情比酒较好。你的香油实在真香，你的名亲像倒出来的香油。所以，无一个查某囡仔无爱你。请牵我，咱紧来走。王啊，带我入去你的房间，咱来欢喜快乐。你的爱情比酒较好，无怪所有的查某囡仔拢爱你。耶路撒冷的查某囡仔，我乌毋过生做水，亲像基达的布边，亲像所罗门的帐篱。毋通因为我皮肤乌乌直直甲我看，迄是日头晒的。我的兄弟对我生气，叫我去顾葡萄园，我煞袂当照顾家己的园。我心爱的啊，甲我讲，你伫什么所在伫饲羊？中昼伫倒位，互羊歇困？我才免伫你东畔的羊群中四界找你。查某囡仔中上水的啊，你若知我伫倒位？缀羊群的骹热去，伫牧者的布边饲你的山羊啊。我的爱人，我看你亲像发了战车的马。你鬢边的砖榻，互你的面真水；你的颔管挂珍珠链，真好看。我要甲你做金的链仔，镶银的纽仔。王坐倒的时，我的哪袋香油沁出香味。我亲爱的，你是一包木药，挂伫我的胸前。我亲爱的，你是一拍庄稼花，伫阮基地的葡萄园内结开。我的爱人，你真水，实在真水，你的目睭亲像粉鸟。我亲爱的，你真英俊，我真喜意。请用青翠的草布做床铺，用片香茶做厝的娘，片香茶做角仔，